牵着彩色笔回家。我牵着彩色笔回家，沿路我采集一点点糖粒，回家煮一碗热奶茶。回家我点起鹅黄色的灯，沿路有风，把草烧得尖尖。我牵着画过的线，绕路，沿路回家。煮一杯热巧克力牛奶，我醒来看着面包。我等一下应该要打电话，杯子被水冲的声音。隔壁有一个空间，我专门放空气。木头和木头接缝摩擦的声音，毛毯似的鞋，我的脚在里面，像一个家。